好，我是天下杂志共同执行长暨内容长吴婉瑜。今天很高兴可以分享我最近做的一个采访啊。那这是天下杂志40周年跟时代基金会30周年，希望共同献给台湾社会的一份礼物，就是看看过去时代的变化当中，辨识了什么样的机会，实践了什么样的成长，然后提供给台湾的年轻人一些对未来的想象啊。所以这个专题叫做创造时代的人啊，分别是广达董事长林百里、台达电创办人郑崇华、富邦集团董事长蔡明忠、台泥董事长张安平、时代基金会创会董事长徐小波，以及前中研院院长翁启慧。那希望让这位6位人物呢，分享他们的过往，然后让未来的年轻人想想，哎，自己怎么样可以创造这个时代，然后辨识机会。请问创会董事长徐小波先生，当时候创办时代基金会是看到台湾社会有什么样的发展需求吗？好，你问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其实我那时候，还很年轻啊，但是呢，我事业还算成功，因为那时候我的顾客大部分都是外商，那时候重点是要把外商吸引到台湾来，但是呢，我那时候关切的不是自己的事业成功，或者自己收入很高，但是那个时候开始要思考，就是我个人的这个 purpose， 反正就是赚赚钱享受就好了吗？啊，但是另外一个那时候重要的职业给我很多启发，就是在台大法律系教课。教课的那时候，在每一个时代都不同的时代的学生，啊，那现在当然不必讲了。去年出来学生实在太多，看，有的做总统，有的做什么，各式各样都有。看，好，但是呢，当时没有这么想，当时因为就觉得，在教学的过程中，就想到，哇，怎么给他们更多的这个 value。徐小波是我台大的老师，所以那时候很荣幸啊，但是我想我们的最直接的受惠就是这么多年来，我们推荐了很多我们各关系企业的一些同事到那边去接受 Sloan School 的这个 MBA 的训练跟教育，这些同事回来以后不止大开眼界了，因为他这算是一个要真正去一整年的一个 executive program， 所以同事真的也长了眼界啊，对他们来讲也结交了很多各国的这个企业界的朋友，这对我们真正有实际的帮忙。徐小波先生，因为时代基金会的引介啊，让台湾的企业有机会看到国际趋势的变化或者国际技术的前沿啊。那你透过时代基金会介绍了很多企业看到这些变化，那可不可以举一两个例子呢？那比较深刻的是郑崇华，他马上就认同，而且他后来我还请他做这个做了两任的这个董事长，时代基金董事长，所以让他自己回答。因为他是很务实的一个学校。对。那在美国人的话呢，觉得一到下班灯就熄了，可是他的灯永远亮的。那很多工程师就在这做研发。那我在跟他来往的时候没多久，他们就选我做这个时代基金会的董事长。我做了2届。对，通常都是做1届。那一段时间呢，我是觉得这个跟MIT 这做合作的话，增加很多视野。刚刚创办人说，因为你去了 MIT Lab， 让你开拓了视野，可不可以举一些例子呢？我在这几年呢，倒是跟 Michael Dottotos 交往得很深，他每次到台湾来，一定会到我们公司。你可以看到最进步的科技了。对对。你也看到哪一些科技后面会慢慢不用，被新的东西取代。郑崇华是很了不起的，他
创业从无到有啊，是吧？而且他的热情啊，主要是一方面要有热情，一方面他要有这个 conviction 啊，他从 power system 一直进入再到这个 green technology。 而且我们这些朋友就没有说天天在一起吃饭的，不是这样子的，我们都是理念上的结合。台湾的产业要跟 MIT 做一个密切的这个结合，做一个 institution to institution 的这个 alignment， 都认同的。所以人生不过如此嘛，是吧？大家认同一个共同理念，在一起打拼就够了。我们现在欢迎也是时代基金会重要的伙伴林百里先生哈，我是特别想要请教徐小波先生，你对林百里的印象是什么呢？他有 entrepreneurship， 那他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创业家，对 ，MIT 现在把他当宝贝一样，那林百里有很强烈的这种创意，还有这个创业的精神，还有他有毅力。林百里是一个很好的例子。我想要请教林百里先生的事呢，大家都认为广达总是会早一步布局，那你看到一个新的机会诞生的时候，跟很多人沟通，很多人可能不这样子认为，那你怎么样来说服他们？那最困难的是什么？最难是说服人家说，哎 ，notebook 会取代 desktop， 我一定讲这个话，那没有人相信我，我这个时候。连英条都不相信我，英条的 CEO 来啊，来，他本来没有来广达，我那个人很小嘛，我们在对面街小小一个厂房，那他们那个台北的那个总经理就跟着 CEO 讲，哎，你要去看看这个公司，怪怪的，他做那个手提式电脑，还做的还像蛮认真的哦。也去看看，那他就上飞机之前，那会从台北到桃园机场嘛，他都 stop by 看一下，哎，他心里面觉得蛮有意思的。但是我说这种机器会带取代 desktop， 哦，他都很坚持 ，no no no， 那个回去不到一年，他就做出一个 CPU for notebook 用的。我说后来我就。还有我见他，我就笑了。哎，哦，原来那个时候你也同意啊，不然的话你不会去做这个东西。我2004年我们去 MIT 就去一起合作去学习AI 的，知道 AI 是一个很大的事情，很大很大的事情。然后我们就觉得哇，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那个一个 challenge。请教那个张安平先生，就是你在参加这个时代基金会的过程当中，你一直觉得是还蛮有价值的，那可不可以谈一谈你觉得这个价值是什么呢？我觉得参加 SKY 基金会的一些工作人员也好，或者是投资者也好，其实都不是为了自己，都是觉得对这个社会要一个付出，都没有私心在里面。尤其是现在一些 Josephine 啊这批人都是在帮人。我们做的 Garage Plus 是 unconditional 的，就是你年轻人创业，我帮你创业。因为这样讲一句话，一个 sequence， 这是也是一个 timing， perfect timing。我当时开始做嘉兴文化基金会的董事长，你也知道嘉兴文化基金会是所有基金会的一号，我们也给了20-30万个奖学金出去。可是那时候做了基金会以后，我一直觉得奖学金 not enough， 年轻人开始创业，他其实不知道怎么创业。那我们给他的辅助可以帮助他一个 location， 然后他还有 virtual 的帮助，然后最主要呢，我们也知道 investor， 我们也知道就是说投资者会想看什么，所以说我们的唯一的 criteria， 那个徐小波，我们这老朋友，他做这个我一直 support 他， OK， 那个在基金会的那个 Josephine 他们在做的事情我也 support 他，他们有事情我绝对是支持的。但是我要讲真正讲起来的话，我们只是后面的人，真正作业的是他们在做。
OK， 不是我们在做，是值得的。而且我觉得这么多年来，你看每年我们的这个 support 公司里面都可以 raise 几千万美金，不是，这是普通自己做不可能发生的事情啊。我觉得是真的很值得，你不觉得这个事情做得很愉快吗？这两个多月的采访当中呢，我采访这六个人，特别在乎的就是他们给年轻人一些什么样子的建议。大家都觉得未来的机会是无限大了，但是很多年轻人觉得机会好像是不属于他们。所以我要请教这六位重要的人物，你们希望给年轻人一些什么样子的建议呢？在目前啊，我不能说我们做的事情都是 perfect， 或者是年轻人在我们这边受到一种影响了以后就一定会成功。对，但是我也有几个期望，这个期望就是我们时代基因是走在前面，从来没有训练这个新创公司的这个在观念上面说把科技新创的科技跟新创的营运模式兜起来，所以我就开发一个叫 80-20% rule， 科技重要，缺科技不可，但它占一个成功的营运模式最多只有 20%。 我希望台湾年轻人特别是创业人了解全世界人民的需求，不单单是台湾的市场的需求，台湾市场需求做不大的。现在的 issue 是我认为了一个人做事你必须要有一个自己的一个价值观跟自己的理想。我常常问一个人说，你到底觉得什么事情让你开心？问问看这个问题先。我觉得这个别无他法了，就是一定还是要保持一个好奇心嘛。像我也是一个很好奇的人，就是你要去多看多听多学，尤其是我觉得年轻人比我们事实上比我们那个年代现在的 exposure 要来得更广，更快。现在的毕业生他是 born as AI native， 他是 AI 原住民，他是 smart world 的原住民，他们所想的思考应该是不一样的，但是我们是做 tool 给他实现。那我就跟他讲说，做 solution 的越年轻的人越好，做 hardware 的越老越好。那但是呢，他的 smart 叫他们做，就好像做一部汽车电动车，那电动车本身是要黑手去做，他的 AI 部分呢应该是年轻人去做。我是觉得你要走这一条路哈，要真的要有兴趣啦，要有兴趣，然后有好奇心，就是要追求未知的这个好奇心。有兴趣之外，要持续，就以好奇心来追求这个真理，你一定有重大发现。一个人生实在太短了，你到这个年龄，你就还想做很多事情，可是。你就不像以前一样，我还要做这个做那个，因为后面你会做到一半你就不见了。那我是觉得要鼓励年轻人在年轻的时候呢，要去发现自己的优点，要很积极的去学习，这是很重要。这个专题是创造时代的人，那我期望就是年轻人未来也可以创造自己的时代那特别感觉每一个时代都有不同的社会需求，唯有是在这个时代的年轻人是更能够了解你们所需求的东西是什么。那也很期望透过这个专题让每一个年轻人都能够想象如何发挥自己积极的影响力。谢谢。